就他这模样，这料子留给他也是浪费。沈家都这样了，他还挑三拣四什么？那是我娘留给我唯一的簪子。你醒得正好，分家册在这儿。值钱的东西早抵债了，剩下的你自己看着挑。好，我自己选。唐离，叔劝你一句，最后这些都不值钱。哟，看破锅配破屋，倒也合适。值不值，要看谁拿。这行写的什么？吾后代半亩岁地，村西老井可共用。你认字？认得一点儿，也会看契书。一个杂役会认几个字有什么用？认字能当饭吃？能看契书，会算账。这不是杂役，是账房苗子。这口破铁锅，荒村旧屋，山边碎地，还有它，我都要了。姑娘，我吃的少，还会什么？会挑水，会砍柴，会修门，也会认字，会算一点账。他们嫌你吃饭，我嫌他们没眼光。你带着破锅旧屋，还能过什么日子？堂姐放心。放心什么？你抢的绸缎不能煮粥，我选的锅能。二婶袖子的银簪也该放回来了。你别乱说，我还没说是哪一只。二婶急什么？分家未定，私藏公物，按族规双倍折银。你拿族规压长辈？我是请二婶守规矩，放回账桌，还是请族老来算？这是我娘旧物，本就该归我。出了这个门，就别回来求我们。放心，我下次回来只收账。姑娘，我来。拿稳，这是咱们第一件家当。去哪里？去荒村。那里很远。走得到就不算远。姑娘，有件事我刚才没敢说。说。荒村旧屋去年就没人住了，门板被村里的刘大旺拆去当柴，屋顶也塌了一半。姑娘不怕？破屋能补，门板能要，饭能煮，人能活。那第一步做什么？新家第一笔账，先从刘大旺的门板开始收。谢文州，从今天起，别人不要的东西，我们一样一样过成好日子。好。姑娘，慢些。没事。若姑娘想回城，现在还来得及。回去等二婶赏剩饭。路太滑了。路滑不要紧。那什么要紧？人别滑回去就行。姑娘，就是这间。门呢？我只听说屋顶塌了，没想到连门也没了。谁拆的？姑娘，今晚先去村里借一夜柴房吧。你以前全浴室都这么算了？以前没什么可争的。从今天起，有了。门板谁拆的？刘大旺，村里人都怕他。姑娘，门没了就要门，人还站着就别先认输。姑娘，你真要找刘大旺？他家在哪儿？院里挂猪骨那个。多谢。姑娘，我陪你。走。是这2块。是。刚进村就上门，沈姑娘有事儿？我来讨门。你那破屋空了1年，门板放着也是烂。废物利用可以，偷拆不行。你说谁偷？屋契还在姑娘手里。这里轮得到你说话？他现在跟着我。你们倒是挺会摆架子。屋契写着正屋一间，门窗齐备。现在门板在你院里，你自己还。少拿气数吓唬我！要做什么？沈唐离，
各位叔伯婶子都听着，我今日刚到荒村，屋契写着门窗齐备，可我进门一看，门没了，门板在刘大望院里。你别乱说，那就当着大家说清楚。门框损眼对得上，门板烧痕也对得上，左边门板下沿有烧痕，和旧屋门框底部焦痕正对。还真是，这少年眼睛够尖。不就是2块旧门板，我用了1年，早算我的了。按你这个理，谁用1年就算谁的。怎么？那明年我来你家住1年，是不是也算我的？姑娘，这是周礼正。周礼正，我今日出来，不想惹事，只想拿回自家的门。这门是不是沈家旧屋的？不记得了。你不记得，我记得。去年你说旧屋没人住，拆2块门板挡雨。我说过，沈家有人来，你得还。还吧，今晚雨这么大，没门，屋里都住不了人。还就还。今晚先还门，明日门板损坏的账再算。小周，我没事。雨大，手也容易滑。李正，明日请您做个见证，该修的修，该赔的赔。姑娘别动，我背。背得动。姑娘刚才说我值，所以值钱的人不能连门都背不回去。行，值钱的谢文州，背门回家。先挡一夜，能防风就是门。灶口裂了，但还能临时用。柴呢？没有干柴。姑娘，那箱子或许还能补。装不了东西就烧成火。东西坏到哪一步，就用到哪一步。人也一样，别急着说自己没用。我记住了。风从门缝进来，这样挡。我再试。姑娘真会。会一点，够活命就行。姑娘先吃。你什么时候留的？昨日想着路上也许用得上。我不饿。你肚子刚才叫了。以后跟着我，饭一起吃，苦一起受，谁都别装大方。从前没人这样分给我。那从今天开始记住，在这个屋里，有我的饭，就有你的。这水能用吗？盛一盛，上层清的再用。好。姑娘，这个能吃？能。会不会认错？不冒险，只过日子。那我洗干净。行，今晚这锅粥就靠它撑场面了。今晚的富贵全在这几粒眼里。笑了？没有。笑了也值钱。姑娘，你背门打水生火，酬的归你。我会好好做事。你还得认字算账，账房苗子不能浪费。谢谢姑娘带我走。谢早了，后面苦日子还多。我不怕苦。明天开始先补屋，再找吃的，再想办法赚钱。我听姑娘的。第一顿就吃成这样，还敢跟我算账？你来的正好。明日你们的半亩碎地要交荒替税。荒替税？荒了1年，按村规该交，交不上就把地给我，我替你们种。你们连第一顿都这么难，留着地也种不活。门板账还没算完，你又送来一笔。你还挺硬气。不是硬气，是饿过一顿后知道饭有多金贵。谁想砸我的锅，抢我的地，拆我的门，我就跟谁算到底。怕了？不是怕，是没想到他连姑娘刚到荒村的第一夜都要算计。他不是算计我，是看我们门没立稳，就想先进来踩一脚。明日我去低头也行。门是你背回来的，火是你升起来的，粥是可以穷可以饿，但不能先把腰弯给别人看。沈姑娘起了没有？你家那半亩地该说说规矩了。姑娘，没事，饿的。等会儿你看纸，我看人。沈姑娘昨夜睡得还成？托你的福，门板挡风，比没门强。既然能睡，那就说地。半亩碎地荒了1年，村里替你看着，300文。300文购买半石粗粮。今日交清，
交不清，我替你报个代管，往后这地就不用你费心了。指给我看看。你看得懂吗？我看。你一个沈家旧仆也要替他出头？我不是沈家旧仆了。姑娘昨日带走了我的卖身契，如今我替沈姑娘看契。写了什么？这不是官府税契，上面写的是村中代管荒地杂费，不是税。代管？那就说清楚，谁代管的？又怎么了？李正，我来收荒地杂费。他说杂费，刚才却说成荒地税。我想先看看谁代管了我的地。税是官府的事，村里什么时候能自己喊税了？我顺口一说。顺口说错也得说清。你别乱口话。税是朝廷收，杂费是人收，这两个若是一个意思，就不是我家半亩地的小事了。李正，劳烦带路看地。这叫荒了1年，不像荒地，像是种过一季。雨后也藤，乱长的。不是野藤，这是红薯藤，地里收过红薯。你懂什么地？这水沟也不是旧沟，沟边泥色新，去年秋后应该清过。大王，这地你种过？我见荒着可惜，顺手种了2垄。顺手种，顺手收，顺手不告诉主家，还顺手来收我的代管费。这不是代管，这是代吞。地可以还，占地的账呢？你还要算账？去年进你家粮筐里的红薯，我不追，但今年开荒活命的东西，你得补。屋顶茅草2捆，修门木楔10根，红薯种半篮，粗粮5斤。沈姑娘，你算盘打得到精，比不上你，一边种我的地，一边收我的钱，你这算盘才是真响。李正，我初来荒村，只想活下去。茅草修屋，木楔修门，红薯种下地，粗粮撑命。若连这些都要不回来，往后谁还敢认气？给。李正，不给就去镇上请保长说清楚。好，去拿。账清了一半，东西给你，可荒村的地不是嘴上说会种就能种出苗的。你看什么？谁说我要照你的法子种？姑娘，这地能种？不是能，是必须能。今日多谢诸位做见证，明日修屋，后日翻地。你话说太满，半月后可不好收场。那就当着大家定一句，半月后，这地若没出苗，我按村里规矩交杂费。姑娘，好，这可是你自己说的。但若出了苗，刘大旺，你当着全村人的面，把我家门前那块路坑填平。你让我修路？以后挑水、运柴、卖菜，都走那条路。你既然爱管我家的事，就先把路管明白。行，半月后你别后悔。放心，后悔之前，我也会先把苗种出来。今日有大家作证，半月后再看。姑娘，你是真的看见活路了？看见了，就得抓住。姑娘，今天不用饿了。是，今天不用饿。仙青沟，你知道仙青沟？姑娘刚才一直看那条沟，地里积水不走，种子容易烂。行，你清沟，我拔草。姑娘，你昨夜没睡，又没吃几口，你又藏？这次不是藏，是留给姑娘干活钱吃。谢账房开始管饭了。姑娘管大事，小事我来。水动了，成了。这样就成了？还早，但水走了，地就有救。这姑娘不像会等着认输的人。姑娘，今日煮什么？你想吃什么？能饱一点就好。行，今天煮稠的。稠的？门讨回来了，地拿回来了，种也有了。今天值得吃稠的。姑娘，吃完饭做什么？修屋。
翻地，想办法赚钱。好，王哥，真让他种半月？种，半月后没出苗，他自己说过要认。要是出了呢？半亩烂泥，他一个刚分出来的空户，能种出什么？半月之前，这块地绝不能出苗。苦日子开始了。不，是好日子开始了。姑娘，火！别慌，火还在。我去补屋顶。先吃。屋顶还漏，人也还饿，吃完才有力气上屋顶。姑娘也吃？当然吃。今天门讨回来了，地也拿回来了，这顿可以吃得像个人样。先坐一会儿。姑娘，刚吃完就干活，胃受不住。姑娘连这个也管？以后你吃饭、干活、读书，我都管。姑娘会不会嫌麻烦？麻烦才像过日子。一个人连麻烦都没人管，才可怜。先补这里，茅草压厚一点，木楔卡住梁缝，草绳一定要绑紧。姑娘以前修过屋，看别人修过。姑娘看过的东西都记得住。这话算夸我？算。慢点儿。姑娘放心，我摔不下来。还放心吗？不太放心了。那就老实点儿。姑娘，没事，我没弄好，绳坏了，不是你坏了。东西不合用就换东西，人没做好就重来。屋顶不会因为你第一次没补好就记你的仇。我记住了。沈姑娘，我家里有几节旧草绳，放着也不用，你若不嫌弃，拿去绑茅草。多谢周嫂，这绳子能救我家屋顶，不值什么，能让灶边不漏水，就值。姐姐，你家真的要种那块泥地吗？种。会长东西吗？会，只要手肯下地，地就不会一直空着。刘大旺那边怕是还盯着你们，小心些。我知道。灶边不漏了，成了。火能留住了。姑娘今晚能睡了。你也一样。我可以守火。今日开始，家里第一条规矩。什么？活要干，命也要留。好。姑娘，这里有豆子，打开看看。坏了不少。没全坏。这都被虫咬过了。被虫咬过不代表不能活。这东西不只能吃，还能变钱。变钱？豆子老了，直接煮不好吃。磨豆腐没石磨，也没本钱。那还能做什么？发豆芽。发芽？洗净一炒，几日就能出，加一点盐就香脆。镇上人若吃过，会买。这东西能卖？别人看它是旧豆，我看它是第一笔生意。姑娘，要怎么发？先挑豆，圆润的留，虫眼深的不要，发黑发臭的不要。你写什么？发豆芽的法子，我怕忘。以后这里空出一角，给你读书用。读书？先用木板写，豆芽卖了钱，第一样买米，第二样买盐，第三样买纸笔。姑娘，纸笔太贵，所以要赚钱。我会好好记，也会好好读。那谢账房先记第一笔账。什么账？周嫂草绳一篮，记人情。刘大旺门板未赔，记外账。半袋黄豆，记生路。怎么这么小心？姑娘说这是第一笔生意，我怕挑错。挑错几颗不碍事。第一笔生意要认真。以后你若读书，
也这样认真，会有出息。姑娘还想着让我读书，不然呢？我买纸笔的钱都还没赚到，你就想先退？我没有，只是以前没人觉得我还能读。那是他们眼光不好，我眼光好。我选的屋有地，我选的锅能煮饭，我选的豆能发芽，我选的人当然也能有前程。我会努力。你盯着他，他现在也不会立刻发芽。我只是想看看，怎么看出能不能成。明早若炮张了，就有机会。那我明早早些看。旧豆发芽，放了1年的豆子还能折腾出什么？这不是糟蹋水吗？沈姑娘，这旧豆真能发芽？他说能，你们还真信？这豆子都沉成这样了，怕是连牙气儿都没了。若这都能卖钱，村里人早发财了。刘大旺，你昨日管我家门板，今日管我家碎地，现在连我陶罐里泡什么也要管。我只是怕沈姑娘忙活3日，最后端出一罐臭水。那就3日后看。看什么？3日后，这罐旧豆若发不出能吃的芽，我认你一句眼光准。若发出来呢？若发出来，你借我1副扁担，2个竹筐，用3日。姑娘要去镇上卖，有货就得有路。你倒是会算。过日子的人当然会算。行，3日后我来看，到时候别说那一罐浑水，也是生意。那你记住，1副扁担，2个竹筐，3日。旧豆还能发芽，这可得看看。哼，沈姑娘，若成了，真的能吃？能，脆嫩，热锅一炒，加一点盐就香。3日后若成了，先给你家孩子盛1碗。这怎么好意思？姑娘，若豆芽真能卖，要有筐，也要有人挑。所以，筐若赢回来，我来挑。去镇上我也跟着，若有人问价，我记账。谢账房已经会替家里算下一步了。姑娘，怎么了？水面起泡了，是不是坏了？坏了吗？不是坏，那是醒了。豆醒了，我们的第一笔生意也醒了。姑娘，怎么了？他们好像真的醒了。不错，第一步成了。接下来做什么？倒水。倒掉？这水还能不能留着浇地？不能，发豆芽要湿，不是烟。不能太用力。刚醒的豆，芽尖嫩，手重了会断。谢账房，你再这么捧着，他们要以为自己是金豆子。他们若能换米，在我这里就是金豆子。为什么垫起来？地上潮，底下容易闷，挡光也透气。姑娘好像什么都能用上。穷日子第一条，东西别急着扔，看他还能不能换个活法。姑娘，红薯种也要挑。种子不好，地再好也白忙。那人呢？人若一开始不好，是不是也白忙？人和种不一样，人只要肯醒、肯改、肯往前走，就还能重新长。沈姑娘，你们真开始翻了。说了要种，总不能让地等我们。这地雨一多就积水，不好弄，所以先清沟，水走了，土能喘气。土还能喘气？人泡久了受不住，土也一样。姐姐，这个也会发芽吗？会，不过要埋到土里，不能天天挖出来看。我帮你们拔一会儿草，不耽误你家活，半个时辰不耽误。我也想看看这地能不能出苗。不行，回屋看豆。我也去。姑娘，是不是坏了？还没坏。还有救？有，是闷了。
水气太重，屋里又热，换水，摊开透气。我去打水。我去拿块干净旧布。姐姐，它们会坏吗？不会，它们只是闷着了，透口气就好。不能后盖，湿布松松搭着。还能长吗？能，但接下来要更小心。日头出，宜阴处，闷味起，马上换水。湿布不可后盖。姑娘，它们真的长出来了。我说过，被虫咬过不代表不能活。真发芽了！旧豆还能出白尖儿？还没好，芽还短，明日再长一节，口感更好。若是冬日青菜少，这东西可真顶用。这东西不止你家能吃，冒个白尖儿算什么？说好了3日，能吃才算数。急什么？扁担竹筐又不是今天借。昨日赌约，叔伯婶子都听见了。你若忘了，我木板上记着。你倒是记得清楚，账要清楚。娘，真的变白了！这旧豆还真能出菜。能看不一定能吃。那就尝。怎么样？脆嫩，能吃。李正，劳烦做个见证。脆。沈姑娘，这东西若加点油，肯定香，冬日能就一桌没菜的饭。所以能卖。旧豆真能变菜，镇上人吃个新鲜，说不定真买。豆芽发出来了，能吃，赌约该兑现了。不就是扁担竹筐？我借。不是借，是3日，1副扁担，2个竹筐，说好的。我记了。去拿。怎么样？能用。别高兴太早，这点豆芽才半筐，镇上菜市要摊费，你们有钱摆摊吗？摊费多少？镇上临时摊位1日5文。会发豆芽是一回事，能卖掉又是另一回事。不摆摊，不付摊费，也不等客人来挑。沈姑娘，你要上门卖，先试口，让人尝过才知道值不值。白送。白送的是一口味道，收回来的是第一笔生意。姑娘，我挑。若有人问价，我记账。那就记清楚，明日目标不求卖完，只求赚回第1文钱。娘，脆的。沈姑娘，这东西真能卖，镇上那些吃惯咸菜的人肯定爱这个鲜味儿。借嫂子吉言，明日去镇上走早些，刘大旺怕是不会甘心。他越不甘心，越说明我们走对了。你看他做什么？我想记住，这是我们赢回来的第一样做生意的东西。那记清楚，以后这样的东西会越来越多。写了什么？旧豆能行，人也能。明日去镇上，可能没人买，那就多问几家。可能被人笑，那就让他们先尝。王哥，明日真让他们去镇上卖。半筐豆芽，明早跟着去看看，别让他这第1文钱赚得太容易。姑娘，这是做什么？试口用。今日目标第1文钱。对，先把第1文钱赚回来。去哪儿？去镇上，不给摊费，不等客来，我们自己找第1位买主。好。姑娘，怕它蔫儿。豆芽嫩，太阳一出，风一吹，卖相就差。别跑。姑娘，若真卖不出去呢？卖不出去就换。换什么？换盐，换黄豆，换黄豆，换一顿热水也行。今天最要紧的不是赚很多钱，是让第1个人尝到它。饿了？不饿。
他不听我管。今日若卖出第一文钱，先买2个粗面饼。先买盐，盐要买，饼也要吃。5文，知道了，摊费不摆摊。不摆摊，挑东西进去做什么？找买主。买东西就交摊费，不交就别在菜市里吆喝。半筐白牙子也敢进菜市？姑娘，没钱有没钱的卖法。他们在笑。别听，菜市要摊费，可吃饭的人不止在菜市。热汤摊儿，去那边。婶子，借1碗热水。不吃汤饼，只借水，我用这个换。这是啥？豆芽，热水一烫，放进你的汤里，能添鲜脆。我这汤摊来的都是熟客，你这东西我没见过，万一吃着不舒服，算谁的？没根没叶的白牙子，谁知道干不干净？婶子不放心，我先吃。脆，没油也有豆香，比咸菜清爽。怎么样？脆，没油也有豆香，真脆，第1口免费。不要钱？尝。脆的比咸菜爽口，不是免费尝尝吗？也给我尝尝。第1口免费，第2口就是生意。老板娘，给我汤里放点这个。好，这汤一下不腻了。哎，以后汤里加这个，我多给1文。姑娘，你这豆芽怎么卖？3文1小把。青菜才几文一把，你这白牙子也敢卖3文？1小把能分2碗汤，2碗每碗多收1文。婶子花3文，能多回2文，还能让客人记住鲜味。我先买2把。记账。豆芽2把，收入6文。姑娘，你这东西明日还能有吗？今日不多，若能换到新黄豆，3日后能多些。你缺豆？缺豆也缺盐。我这里有半龄黄豆，你剩下这些我要3把，给你10文，再添半龄黄豆。姑娘，筐里只剩7小把。婶子，我给你2把，收你6文，黄豆我另买。为何？今日我要再找2个买主，若只卖你一家，明日我只知道你一家愿意买。你这姑娘算盘打得远，穷人家的算盘得拨到明日。行，黄豆算你8文，2把豆芽6文，再补2文，换。谢账房记，收入12文，收出2文，换半升黄豆，余4文，再买盐。那还买饼吗？婶子，你这汤饼能不能换？你还想怎么换？不卖，换2块粗面饼。今日算你试口价，吃。姑娘，豆芽不多，你还要找买主。人饿着，走不到下一个买主面前。那姑娘也吃。吃着呢。姑娘，明日若还来，先到我这儿。我不保证全收，但若客人今日问，我给你留话。多谢婶子。哎，姑娘，这是回头路，比6文钱还值。姑娘，接下来找谁？找吃面的人，找做饭的人，找嘴里缺新鲜味的人。酒楼？不错，会举一反伞了。姑娘教得好。先别夸，酒楼门槛高，未必看得上4小把豆芽。你这挑的什么？豆芽，白白嫩嫩的，倒新鲜，能做汤面？能，滚烫一烫就行，清脆不抢味儿。多少钱？3文1小把，免费试口。你这面送去客栈，路上焖一会儿，面汤会腻，加一撮豆芽，客人第1口就觉得清爽。你懂面，懂吃。他说的吃食都能成。行，我试试。若客栈客人问，我再来找你们。
我们午前都在镇东街口。姑娘，他会回来吗？不知道，但他记住豆芽了，这就不亏。姑娘，前面是柳记布庄，沈家二房常来，二婶和玉珠姑娘可能会在。那就走过去。我们又不是偷东西，不用绕。好。唐离，我还当看错了，你如今出来卖菜了。这才几日，沈家小姐竟真挑着筐来街上糊口了。二婶说错了，不是糊口，是做生意。就这半筐白牙子？不是半筐，已经卖出去6把，换了半升黄豆，赚了4文余钱，现在只剩4小把。谁会买这种东西？我买。姑娘，方才加豆芽的汤饼又有2桌客人要，你这豆芽还有没有？二婶刚才问谁会买，现在有了。劳烦让一让，别挡客人。哎，大娘，先让让，我尝一口这豆芽。先尝，喜欢再买。还真脆，给我来半把。半把1文。他只尝鲜，半把够。可以。姑娘，剩下的不卖，留给福来客栈。若那小伙计回来，总不能让人扑空。余1把半，留客栈现。不过几文钱，有什么好得意的？几文钱是不多，可这是我自己挣的，比等别人赏饭踏实。唐离，你若实在缺钱，回家认个错，二婶心软，许还能给你1顿饭。不必，我现在自己挣来的饭。走。好。姑娘，那豆芽看着真挺嫩。不过是些豆芽，看它能卖几日。去打听打听，他那豆芽到底怎么发出来的。姑娘，沈玉珠似乎让人去打听。让他打听。方子被他知道怎么办？他以为我要卖的只是豆芽，那就让他先这么想为。姑娘还有后招。谢账房，记住一件事，会发豆芽，只能挣1时的钱，会让别人想学，才说明这东西真有价。下一步，我们不只卖豆芽，那卖什么？卖会发芽的日子。姑娘，真要留给福来客栈？说那小伙计不回来呢？午前不来，就改卖。豆芽等不了人。午前不来，改卖。豆芽姑娘，可算找着你们了。客人问了。你怎么知道？若没人问，你不会跑这么急。方才那碗汤面送进客栈，客人第一口就问面里那点脆菜是什么。掌柜让我赶紧来找你。掌柜要多少？有多少要多少。只剩1把半。就这点儿，不够啊！客栈还有2桌客人等着尝，不够配2桌。那怎么办？带我去见你们掌柜。见掌柜？最后这1把半不卖散客，给掌柜试。若他想3日后还要，就当面谈。快些啊，姑娘，我在外中等。为什么？我挑着筐进去，怕给姑娘丢脸。我们今日来是卖东西，不是求人赏饭。你挑的是豆芽，也是我们第1笔生意，有什么丢脸？我跟姑娘进去。这才像我的账房。掌柜的，人找来了。豆芽是你做的？是。就这点儿？今日只有这点。我客栈不是汤摊，你这点东西，连1桌客人都未必够分。掌柜，
今日客人问的是豆芽多不多，还是豆芽新不新？自然是新。那就够了。这1把半，你说怎么用？汤面里一碗只放3、4根，3、4根太少了吧？不少。客人吃到第一口脆，就会问这是什么。问了，便记住，今日不卖量，卖新鲜。怎么卖？菜单上添一句：清汤豆芽面限10碗。限10碗？东西少不是短处，说成限量就是卖点。我今日卖出去，明日客人再问，我拿不出来，坏的是我的口碑。所以我不让掌柜明日卖，今日只卖限10碗，卖的是新鲜，不是常菜。3日后我再送新一批。3日后你能送多少？谢账房。姑娘，今日换回半升黄豆，若都成，能出1篮有余；若有折损，可能只够8、9成，不可达太满。你倒会算，只是照实际。3日后辰时，我送1篮来，若少1成，按少的扣钱；若品质不如今日，掌柜可不要尾钱。你倒敢担！做生意，话不能说满，但说出口的账要认。好，那说价。今日这1把半，若掌柜只买现货，4文。贵了。贵的是今日镇上第1份。镇上第1份。热汤摊已经用了，但客栈若上清汤豆芽面，就是镇上第1家把豆芽写进菜名的客栈。掌柜买的是面，也是新鲜蒙头。姑娘，你这话比豆芽还脆。若只要今日这1把半，4文；若定3日后1篮，今日这点算试菜，不另收。定钱多少？那今日这1把半，掌柜按4文买走。至于3日后的第1篮，我先送热汤摊。姑娘，5文是菜价，不是新鲜价。这1篮豆芽，我3日后只会先供1家，给热汤摊脚夫会记得，给客栈商客会记得。掌柜觉得这个新鲜名头值不值10文？你把我也算进去了。定钱10文，3日后辰时1篮，品质和今日一样，我再补尾钱。谢账房，记。福来客栈3日后辰时，豆芽1篮，定钱10文，少1成扣1成，品质差不收尾钱。今日鱼豆做试菜。你会写字？会一点。这是你家账房？是。我还在学。能把账记清就不算差。收账。姑娘，你这豆芽怎么发的？清水、织布、并光。就这些？就这些。做生意的人嘴严点好。不是嘴严，是豆子脾气细，知道几句话不等于能发好。怎么啦？掌柜说，我能把账记清，就不算差。你本来就不差。可从前没人这样说。那以后就多听几遍。卖完了。卖完了。客栈要了。要了。3日后订1篮。我就说这东西能成。那明日客人问起来怎么办？婶子可以先说，3日后有新鲜的。今日吃过的客人若问，就说下一批更嫩。调一调？不是调，是让他们记得。这是粗盐，不是好盐，但干净。你早上说缺盐，我给你包了一点。多谢婶子。多少钱？算我添的。你让我汤摊今日多卖了几碗汤饼。热汤摊盐1包，记人情。你这小账房倒认真。账不能乱。糙米3文，麻线2文，定钱10文，不可乱用。散钱还余5文。定钱为什么不可乱用？那是福来客栈3日后1篮豆芽的钱，若花了却发不出豆芽，就是失信。这就是账房该记住的。姑娘，她真的去问了。听听。婶子，那豆芽生意真的那么赚钱？赚钱？那也要看有没有那个本事呢。听见了？清水、湿布、避光。还有呢？没了。就这些？人家沈姑娘说了，豆子脾气细，知道几句话不等于能发好。
他没问出来。他已经问出来了，可只有清水湿布避光，够了，足够让葱玉准回去折腾一罐坏豆。发豆芽听着简单，水多会闷，布厚会坏，见光会苦，豆子不挑会臭。他这一问也提醒我了，豆芽能卖，法子也会有人盯上。那怎么办？回去之后，谁给豆不止发创豆芽，谁出力还要先立规矩。什么规矩？谁偷学做坏了，别来砸我招牌。谁想学真法子，就拿诚意来。怎么样，卖出去了吗？卖完了。真卖完了？热汤摊买了，福来客栈定了，3日后一篮，定钱10文。客栈？沈姑娘，你这生意真成了？还没成不成，要看这半生豆。要我帮忙吗？我手笨，但挑豆、洗布、换水这些活儿，你教我能学。嫂子不白帮。什么？你出力，我出法子。客栈这篮豆芽若成，扣掉本钱，利润分你一份。还分我钱？出力就分钱，这是规矩。我干。我也干。你负责看着鸡别啄豆。我能看住。周嫂入豆芽活，出力分成。第一步，挑豆，原石的留，发霉的不要，虫眼深的不要。第二步，泡豆，水数没过1指，不能贪多。第三步，换水，早晚2次，闻到闷味儿立刻透气。王哥，他真卖成了，现在周嫂也跟着他干了。原来只是他一个人折腾，现在村里人开始往他那边靠了，这才麻烦。姑娘，3日后一篮能成吗？能不能成，看今晚。第一夜最要紧，豆醒得好，后面才顺。我守。不是一个人守，今晚我们轮着看。行，活要干，命也要留。姑娘，今天挣的钱不多，但我觉得比沈家库房里的银子还重，因为这是我们自己挣来的。自己挣来的钱，哪怕1文也有底气。谢文州，明日开始，荒村要有人跟着我们一起发芽了。我会把账记清。从今天起，我们不只卖豆芽，那卖什么？卖一条能活下去的路。沈堂里用破陶罐都能成，我用青瓷罐自然更干净。姑娘，水要倒多少？倒满，豆子喝足了水才长得快。不呢，补得暖些，长得更快。堂里，你若识趣，把谢文州交回沈家，再把豆芽方子交出来，二婶还能替你寻个体面去处。体面？堂姐昨日捧着一罐坏豆进客栈，也挺体面。至于谢文州，分家册上写的清清楚楚，旧木乡破铁国荒旧屋半亩碎地，谢文州卖身契，全归我。当日你们嫌他是吃饭的嘴，今日他能记账，能看文书，能谈生意，你们又想要回去。沈家是开铺子的，总该知道卖出去的东西没有厂假了又反悔的道理。你把人当东西？不是，你们当初把他当东西分，我现在把他当人用。沈堂莲能做的，我也能做。姑娘，她醒了。醒了，这样就算成了？这才刚开始。第一夜醒得好，后面才稳。我守。你昨夜也没睡踏实。我守后半夜。我中间起来看一次。谢账房，规矩第1条，活要干，命也要留。记得就好。周嫂不能盖厚，我怕它冷。姑娘说过，湿布不可厚盖，会闷。不是坏事，第一次都容易按自己的想法来。发豆芽最怕凭感觉，觉得水多长得快，布厚暖得快，晒晒醒得快，这些都不行。姑娘，为什么分开？全放一处，若闷坏就全坏。大单不可全压一罐。会用了，记上。沈姑娘，听说你豆芽卖到客栈了？今晚不行。为什么？豆子要先挑，
发霉的不收，虫眼太深的不收。都是豆芽，谁知道是谁发的？客人吃坏一次，记住的不是你家罐子，是我的豆芽。那怎么算钱？谁出豆计豆，谁出力计工。卖出后先扣本钱和损耗，剩下按豆和工分。还要记这么细？当然要记，这活不是随便泡泡水，得按规矩。几颗豆子而已，他还真把自己当掌柜了。能让人凭手艺吃饭，就比空口说话强。嫂子，挑豆。哎，别过来，这是要去客栈的豆。陶罐发得好，破盆略慢，但没有坏味。今晚我和周嫂轮着换水。还有你自己，你也要吃饭睡觉。好。姑娘，这豆子好像不太对。你懂什么？豆子醒了，自然有味儿。可沈姑娘那豆芽是清香的。你到底是哪边的人？把水倒掉一半，再放窗边晒。还晒？不晒怎么长？沈堂离屋子破，怕见光。我们沈家的东西，当然要晒得足足的。真成了。姑娘，够一篮吗？够，谁来我赶谁。客栈要的是招牌菜，不能带豆皮，不能有坏根。我也去送。你出了力，这篮豆芽交出去，你也该看看。好。辰时倒是守时。掌柜验货。脆。掌柜，就这嫩东西，一下锅不就软塌了？不是下锅煮，那怎么用？起锅前烫，汤滚，豆芽下去3吸，3吸后捞起铺面，不抢汤味，只添脆口。3吸，1吸，2吸，3吸。师傅尝一口，还真脆，这才叫用法。今日清汤豆芽面挂上。好嘞。尾钱多少？昨日定钱10文，一篮豆芽按28文，扣定钱还用收18文。28文，这价比青菜贵不少。掌柜昨日说客栈卖的是招牌，今日这篮不只是菜价，也是镇上第一份清汤豆芽面的新鲜价。你这小账房，把你家姑娘的话记得牢。账要清楚。收着。若今日卖得好，3日后再送一篮。接不了，豆量要算。今日回去看能收几家豆，若能接，明早让人来回话。哼，敢不一口应下倒是稳。行，我等你回话。掌柜，我这里也有豆芽，用的是上好的黄豆，青瓷罐发的，比他那破陶罐干净多了。那就请掌柜看看。这是什么味儿？这也能吃？只是味道重些，洗一洗就好了。水倒满了，布盖厚了，还晒了太阳。水满布厚还晒，这不是发豆芽，这是把豆闷坏了。你少装懂。你问到了清水、湿木、避光，却没问明白多少水、几分湿、避到什么程度。只听皮毛就想抢生意。沈玉珠，做吃食不是带簪子，不是换个桂冠子就能显得体面。姑娘，我客栈做入口的东西，这样的豆莫说买，以后也别拿进来。这位姑娘，请吧。你早就知道会这样，我知道你会急，急着学，急着卖，急着证明我能做的，你也能做。可豆子急不得，日子也急不得。看来这豆芽真不是谁都能发。东西简单，规矩不简单。那3日后的豆芽，我等你回话。明早给掌柜准信。若能做，我还要今日这样的，干净脆，不急不躁。记下了。沈姑娘，沈家那姑娘的豆真因为水多布厚才坏。对，幸好昨晚谢小哥拦住我，我也想给豆子多盖一块布。所以要按规矩。它坏的是一罐豆，若我们乱了规矩，坏的就是整条生路。
客栈收了。听说沈家姑娘的豆坏了，沈姑娘，我家有豆。想做可以，但今日先说规矩。我家豆不多，今晚先泡上，明早拿来给你看，成不成？不行，豆没挑过，水没晾过，布没洗过，谁私下先泡，坏了别算我的。那卖成了怎么分？木板，第一，豆子要挑；第二，水量要准；第三，换水按时；第四，谁出豆谁记豆；第五，谁出力谁分钱；第六，没经我看过的豆芽不能打沈家破屋的名头去卖。那若我自己发成了呢？自己发成，自己卖，但不能说是我教出来的，也不能砸我的招牌。我听沈姑娘的，这活儿不是随便泡泡水，得按规矩。今日先收3家豆，多了管不过来。谁愿意按规矩来，明早带豆和干净布过来。我来，我也来，我家有罐子。沈堂里，你倒会使唤全村人替你挣钱。我使唤，豆钱记账，出力分钱，卖出有账，卖不出也说清。你若愿意按规矩来，也可以带豆。明早日出前，豆要先挑，迟了不等。沈姑娘，今天之后，村里怕是都要动起来了。动起来才好。荒村不怕穷，怕的是人都不动。姑娘，木板快写满了。那下一笔钱买纸。买纸？给你记账，也给你读书。他竟敢让你在客栈出丑！不是他让我出丑，是他故意没把真法子说出来。那就让他说出来。怎么让？她是沈家分出去的女儿，分家文书上可没写她能私藏沈家的生财方。明日叫族老一起去，带上分家营书，就说不是来求方子，是来拿沈家的东西。姑娘，今日的账都清了。明早还有3家豆要收。去荒村把方子拿回来。沈姑娘，我家豆不多，能不能也试试？能试，但豆少就按豆少计，出力多按出力计，不许混账。出豆要记姓名、豆量、器具、出工时辰。我叫钱桂花。钱桂花，黄豆1小把，就怕1张，可用。谢账房越来越像样了。姓名？别过来，这是要换钱的豆。沈姑娘，你这哪像破屋，倒像个小铺子。小铺子还早，先别把豆泡坏。沈家的车，这家是不想来买豆，想来找事儿。谢账房在，文书在屋里木箱第2层。我去取。行里，几日不见，你倒把荒村折腾得热闹。二婶来得早，是买豆芽，还是还门板赔钱？唐离，你怎么同长辈说话？长辈上门是先问侄女吃没吃饭，还是先带族老堵院门？唐离，你毕竟是沈家女，说话不可如此带刺。那族老说的是为沈家女撑腰，还是为二房撑腰？你这孩子怎么句句不让？你一介孤女在荒村做营正，本就容易招闲话。二房愿意替你管这门生意，也算护你。族老都这么说，会不会真是沈家的方子？你别乱说。族老说的正是，唐提从小没了爹娘，如今能卖钱是借了沈家的姓、沈家的旧人、沈家的体面。二说的对，我爹娘不在，所以我更得把账算清。唐离，你这豆芽方子是从哪里来的？二婶觉得呢？你是沈家姑娘，从前吃沈家的米，用沈家的银住沈家的屋子，如今分家才几日就拿出出钱方子，你说这不是沈家的营生，谁信？昨日福来客栈掌柜亲口说了，这东西不是谁都能发。你若早会，为什么分家钱不拿出来帮沈家？唐离，若你私沈家生财方，按理该交回。族老说完了。你这是什么态度？若说完了，我也说几句。文书，你来念。哦。
谢账房，念清楚。好，沈家各房分产之后，各房所得互不追俗，日后生计各凭本事，盈亏自负，不得以旧账相扰。二婶，这文书是你当日亲手按的印吧？那是分家产，不是分生意方子。可你是沈家女，你会的东西自然也该算沈家。照堂姐这么说，你昨日在客栈发坏一罐豆，那坏豆的账是不是也该算沈家的？你别急，账还没算完。那我问二婶，分家那日，沈家有豆芽生意吗？沈家铺子卖过豆芽吗？没有。沈家账册里记过豆芽方吗？分家前没有的营生，分家后我自己做出来，怎么就成了沈家的生财方？分家那日，我拿走了什么？一口破锅、荒村旧屋、半亩碎地，还有谢文州的卖身契。二婶当日说，这些都是没人要的东西。破锅煮不出金银，荒屋住不出前程，杂役多一张吃饭的嘴。现在破锅煮出了饭，荒屋做出了生意，人也能记账了。二婶又说这都是沈家的，沈家要的到底是方子，还是见不得别人把你们不要的东西过出活路？唐离，二婶不是要抢你的东西，只是沈家如今艰难，你既有法子，拿出来帮帮家里也是应当。帮可以来，按规矩来。什么规矩？谁给豆谁记豆，谁出力谁记功。卖出去后先扣本钱和损耗，剩下再分。你让沈家二房跟这些村妇一样给你挑豆守夜？挑豆守夜怎么了？我们靠手挣钱，又不偷不抢。二夫人若想挣钱，按规矩干活就行。你们也配跟沈家相提并论？在我这里，出力的人就配分钱，不出力只伸手的人不配。唐离，你真以为靠几罐豆芽就能不认沈家了？我认文书，认账，认规矩。至于沈家，分家那日，是你们先把我推出去的。好，方子你不交，那这个人呢？谢文州原是沈家仆役，他的卖身契不过是分家时暂放你手里。你一个未出阁的姑娘，带着一个男仆在荒村过日子，还让他管账见客，传出去不怕坏名声。祖老今日既然来了，正好做个见证。见证什么？沈家二房若想学豆芽，可以按我荒村小院的规矩来，出豆出工记账分成。若不愿意，从今日起不得再用沈家名义说我私藏方子，也不得来要谢文州，更不得拿分家文书之外的旧账压我。你还想让祖老替你立词据？二婶不是最讲族规吗？空口白话容易生事，写下来大家都清楚。写下来好。分家都分了，还想抢人家的生意？唐离，你毕竟姓沈，做事不要太绝。我不绝，所以我给了二房入货的路。是二婶嫌挑豆守夜丢脸。沈姑娘在吗？掌柜让我来回话，今日清汤豆芽面卖得极好，3日后那一篮半，掌柜要定。这是定钱。收。福来客栈，3日后一篮半，定钱15文，辰时送到。掌柜还说沈姑娘的豆芽干净，以后只认你这边送的。15文，这是真成了。客栈只认沈姑娘的，那这生意是真能做。祖老，现在还觉得这是沈家旧营生吗？既是分家后新做出的营生，自然归你自己。祖老，分家文书写得清楚，各房生计各凭本事。二房若想学，就按唐离说的规矩；若不愿，就不要再闹。听见了？福来客栈3日后一篮半，今日先收3家豆，谁按规矩做就留下，谁只想伸手拿方子，现在就走。我留下，我也留下，我带他们挑豆。姑娘，真的该买纸了。买。这回不止买纸，还买什么？买账本。我们这生意要正经记了。沈姑娘，掌柜说了，若下一批还成，后面可以每隔3日订一次。每隔3日，那不是长久生意。沈姑娘，我家还有豆。一个个来，先挑豆，再记账，规矩不乱，钱财不会乱。带豆的排队，手洗干净，豆到竹粉上。今夜不许乱。二婶，现在怎么办？走，就这么算了。她一个未出阁的姑娘，最怕的不是没钱，
是什么？是别人说他不清淡。明日不用抢方子，让他自己跪着求沈家收留。姑娘，二婶不会就此罢休了。我知道。她还会做什么？方子抢不到，就该抢名声了。怕吗？不怕。为什么？姑娘说过，账要清，人也要站得直。好，那就先把这一篮半做出来。至于名声的账，等他们送上门再算。沈姑娘，出事儿了！怎么了？村口有人在传，说你一个未出阁的姑娘，带着年轻男仆住破屋，还让他管账见客。还说什么？还说你这豆芽生意是拿名声换来的。姑娘，我走。你去哪儿？我留在这里，只会坏姑娘名声。谢文州，你听清楚，他们抢不了方子，就想抢走你；他们抢不了生意，就想抢走我的脊梁。去请周理正，再请今日在场的族老。沈姑娘，他们要算名声的账。好，明日天亮，我当着全村算。别等明日了，族老已经往这边来了。沈堂里，方子你不交，名声总要说清楚吧？来得正好，今晚就把这笔脏账算干净。